娘，女儿马上就可以完成您的遗愿，嫁给齐家小状元了。姐姐怕是要失望了。齐家早上派人传来齐郎口信，他说我想娶的是令妹。还有2日就要大婚，齐家为何要突然换人？一定是胡说。不错，这的确是齐家的意思。齐老爷子即将成为阁臣，且这门婚事呢，又是状元亲自开口，为父不能不从啊。我未等齐汝望考上状元，17岁还未出嫁，本就惹人非议。此时又突然换嫁，外人该怎么看我？所以爹给你准备了一门好亲事。西宁伯你听过吗？伯父，她嫁过去岂不是要压我一头？我听说那五夫曾经打死过人，整个同园无人敢嫁，还不如母亲介绍的举人呢。可不是嘛，那举人家中如今只剩一个寡母，虽是清贫些，但玉溪嫁过去得少许多麻烦事呢。你自家女儿嫁状元，让玉溪家破落户，这合理吗？我看呐，这门亲事就这么定了，就这么定了。爹爹，姐姐不愿意，那她那套鸾凤珍珠宝石头冠，不如就给我做嫁妆如何？反正玉溪又是个老姑娘，嫁不出去，那鸾凤头冠贵重，倒不如就给香莲长长脸。谁敢？那是我娘的遗物。西宁伯是吧？嫁，这怎么能行？玉溪，那举人才适合你呀。你闭嘴！那举人能跟伯爷比吗？哎，还是玉溪懂事，这下我2个女儿都能高嫁。哎呀，我给祖宗上香去了。抢我婚事，还想抢我凤冠？我要让你们把私吞我娘的遗物全都吐出来！没了嫁妆，我看谢香莲拿什么脸嫁入齐家？西宁伯梁仲霄，20未娶，这便是我的夫君。仲霄，好消息！记住，你已经死了。走。仲霄，你想把丈夫放走，开门就是了，何必做这些给外人看？平白落个阎王的名声，在同源，你说亲都难。二婶是有何好消息？今日谢家嫡女答应了婚事，不过谢家跟齐家定了亲，此刻悔婚，竟真有女子愿意嫁给我，好好准备，成亲一生只有一次，大错大办，切莫省银子。真没想到，竟然还有不怕死的宋少门，敢嫁过来跟我抢管家去，我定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母亲，这些都是齐郎给我的。当然，齐家日后可是泼天的权势富贵，这点东西算什么？齐家送来文房四宝1套。
没了？对，还有只鸡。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。这鸡甚是肥美，适合给妹妹补补。怎么可能？那这些东西呢？西宁伯侯府送来的蕾丝点缀，现东珠石9颗，锦凤赤金双鸾衔珠冠1顶，苏绣合欢金9重。小李，这西宁伯还挺大方。那西域西嫁妆那么多，现在还有聘礼，我岂不是要被他给压死了？父亲生前说了，那凤冠上的夜明珠能调动周家全部资产，这么多家产都给你姐姐，还好我扣下了这地契。娘，你去跟爹说一说，就说等他头冠用完了，我也用用，等到了我手里，我不还给他便是了。你爹说了，同日出嫁。哎呀，娘，大不了我就借过来，把那宝石和珍珠都给拆下来，然后再给他打个新的头冠便是。这怕是不行，你爹已经下令各自准备嫁妆。凭什么？他的嫁妆那么多，他全拿走，我可不依。娘怎么会便宜了那个小妾人？你的卖身契还在我的手里，知道怎么做吧？嫁妆都清点好了，加上西宁伯府的聘礼，一共是5000两现银。明日就要大婚，去把头冠仔细锁好了，不要人再进库房了。是。敢在我院里安插眼线，我倒要看看你来能干什么。看样子他是想趁出嫁前毁掉头冠，这样我连准备新头冠的时间都没有。哼，倒是用了点脑子。哎，你大晚上不睡觉，你在这儿干嘛呢？老爷，我有个事儿和你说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大小姐出嫁带走全部嫁妆，这不合适吧？那是他娘给他留下的，有什么不合适的？咱们那几个小子也快长大了，重用钱，我作为他们的娘亲，不得为他们思虑一下呀。就按我说的做。母亲，一个田房也配？我娘留给我的嫁妆，我一个子都不会留给你。娘，怎么样了？放心，那头冠早就化成一滩臭水，周家的财产他一分也别想得到。太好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高高在上的状元娘子，未来的阁老夫人。她算个什么东西？没错，就算那谢玉溪日后有儿孙，娘家的爵位早就叫没了。自此之后，你们就是真正的云泥之别。新娘子梳妆完毕，可以到内室候着了。今日姐妹同嫁，我要好好去给姐姐贺个喜。还未到时辰，姐姐怎么就先盖上盖头了？我不似你这般不知礼数。哼，姐姐，我抢走了你的骑郎，你觉得心有不甘吧？既能被你轻易抢走，那必不是良配。哼，姐姐，我最佩服的就是你的忍耐力。你说这齐郎也真是的，我只是略施美色，他就已经认定我了。要我说，这世界上最厉害的计谋，就是蒙蔽人的双眼，让他做出自认为正确的决定。以色示人，人到几时？你就不怕他今日看到我之后会后悔？木已成舟，他悔什么？自然是后悔自己瞎了眼。你姑且让你猖狂，等下你就狂不起来了。齐家状元郎，清俊秀美，书生气浓。西宁伯梁仲霄，挺拔俊美，龙章凤姿，
岳丈大人客气，能与二位结亲是老夫的荣幸啊。久闻大小姐才貌双全，能娶到她是我的福气。谢家大小姐美貌，难道不是二小姐吗？新娘子来了！新娘子来了！夫人，身形矫健，不愧是习武之人，好像没有传闻中那么凶狠。拜别父母，敬茶。夫人，没事。这么紧张，该不会是用夜壶代替了头冠吧？今天我非要让世人看到你的狼狈样。俗话说得好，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等日后再难和亲人见面了。姐姐，我好舍不得你。此时揭开喜怕，与理不合，妹妹过于心急了。姐姐，你今日怎么没带你母亲留给你的头冠呢？难道是不想嫁？不想嫁？诸位有所不知，先主母在世时曾留给姐姐一个头冠，让她嫁给良人的时候戴上。可姐姐今日没戴，难道是不满意伯爷？香莲，你在胡说什么呢？你姐姐的凤冠不是戴的好好的吗？爹爹，我没有胡说。女儿刚刚摔倒的时候，看到姐姐头上的分明就不是头冠。爹爹若不信，揭开看看不就知道了。女子拜堂前揭开头盖不合规矩，恕女儿不能揭开。这里又没有什么外人，如果玉溪害羞的话，不妨由姑爷来揭开，看了也好安心。夫人不愿意的事，是我不担。老爷，大小姐本来就不满换亲之事，如果不让她在这里自证清白的话，日后免不了闲言碎语。玉溪啊，这里又没有外人，你把盖头揭了，图个清白，又何妨呢？想看可以，但若是女儿凤冠犹在，还请父亲替我主持公道。那是当然。等一下，齐郎是外男，在这里恐怕会有不便吧？还是先退下吧。万一齐郎看到姐姐的相貌后悔怎么办？让他在西宁伯一人面前丢人就行了。既然如此，夫君请吧。夫人得罪。今日若发现你戴了假头冠，你这高价的美梦可就黄了。这怎么可能？那妹妹以为你应该如何？爹，我不想家丑外扬，但妹妹咄咄逼人，还请爹为我做主。进来。这丫鬟卖主求荣，想窃取我的头冠，并抓了个现行，还请父亲定罪。这丫鬟卖主求荣，想偷我的头冠，被人抓了个正着，还请父亲定罪。身为丫鬟，竟然敢行窃，真是胆大妄为！来呀，找个伢子给他卖了！老爷饶命啊！是太太让我这么做的，血口喷人！老爷，
是二小姐嫉妒大小姐嫁妆丰厚，太太就让我毁掉头冠，请老爷明察。老爷，冤枉啊！父亲，我担心有人窃取头冠，所以提前让人在库房把头冠换成了夜壶。看这痕迹，像是消金水造成的。这是做什么的？一种西域传来的药水，不论玉石金属，就算是人的骨头，也能瞬间化成臭水。最近此物在黑市流传，我恰巧抓到几个刑犯，要想知道他卖给了谁，一问便知。等一下，爹，今天的大喜的日子，若查下去的话，怕耽误了吉时。一个丫头也就算了，牵扯到当家主母，确实是家丑。我看呢，这件事算了吧。父亲，您在说什么？父亲，您在说什么？受委屈的是您家大姑娘，您不想听听她的想法吗？她是除了我娘之外，第一个肯为我说话的人。玉玺，爹知道你受了委屈，但你大婚当日不宜闹大，耽误了吉时，不好啊！我看父亲果然是一点也不疼我。你这话是怎么说的？这件事想算可以，让继母把克我娘的遗产尽数还给我。我没有私吞，都给他的呀。当年我娘过世，你可是私扣了不少，若是不想交出来也可以，咱们官府见。你还不拿出来？真的要等到他报官吗？就这些了。都给玉玺带走。爹，我出嫁没有嫁妆，多丢人啊！我怎么办啊？你们母女二人还嫌在大婚当日闹得不够大吗？啊！吉时已到，我上花轿。娘，以后我没了嫁妆，在齐家可就没了脸面了。不要紧，等你嫁进齐家，早晚是要拿回来。明明我嫁的比他好，可为什么我还像一个落魄的斗鸡一样？一个家族能不能兴旺，往往是要看婚姻大事。齐家的排场定然不会输给伯府。这日后你进齐家锣鼓喧天，还愁没面子吗？我说过，母亲的遗物我会让你们全数吐出来。我真是娶了个不得了的娘子。姑爷这是什么意思？连个轿子都没有。丈母娘恕罪，齐家老太爷入阁在即，特地写信交代，一切从简。你这也太简陋了。本以为加上谢家10里红妆，这排上不会太差，未曾想嫁给西宁伯有什么可生气的？这伯府二房可不是省油的灯，过去有你好受。也没人告诉我成亲这么累。整个桐园
你是唯一一个敢嫁给我的人。我的名声，你没听说吗？伯爷真的喜欢杀人吗？不仅杀人无数，还喜欢将人肉一刀一刀割下来喂狗。你不像。为何不像？受委屈的是您家大姑娘，您不打算听听她的想法？明明我们素未相识，白日你却在替我解围，此般心思定不是恶人。若我之前都是装的，若我之前都是装的。嫁都嫁了，还能如何？就当是所托非人了呗。白日看你如此坚定，还以为是个心肠。伯爷，下人已经放好了温水，要不您先去洗。伯府还真是奢侈，整个浴桶都铺满了玫瑰花，竟然还撒上了百合香露。百合香露，这花瓣提炼的香露本就浓郁，两种味道混在一起有冲撞，以后还是莫要用了。哼，这水是谁放的？我来的时候就已经放好了。全府上下皆知，我一碰百合便会起疹子。如果您真的一碰到就起疹子的话，那这么大的量恐怕是要死人的。这不光是要害我，新婚之夜我出事，你必定会惹人非议。如你刚进便声名扫地，日后还怎么当家？真是一石二鸟啊！这是要给我一个下马威啊！两边一比较，谢香莲和小周氏都显得有点单纯可爱。你现在后悔嫁给了我？在哪里不是讨生活？最起码在这里还有伯爷护着我。伯爷且慢。你不愿同我亲近？并非不愿，只是母亲去世，我发誓守孝3年，婚期是父亲定的，我无法拒绝。但还有1月，守孝期便满了，还望伯爷成全。你害怕我？不怕，只是伯爷是夫君，理应尊敬。我并非如此蛮横不讲理的人，你也无需这般客气。新婚之夜未能圆房，难免会惹人非议，这样不会让人起疑。既是如此，睡吧。他好像比想象中的更好说话一些。伯爷，这么快就睡着了？做戏做全套啊，还没浇水呢。这么快就浇水，那不是显得我很没用吗？抱歉，无妨，
以后会习惯的。我父母双亡，兄嫂也走得早，目前是由二房管家，所以我希望我能拿下管家权。果然聪慧，我将秦嬷嬷给你，她是我的乳母，可以放心用。我才刚进门，你就这样信任我？疑人不用，我平日练兵繁忙，这伯父被这二房管得乌烟瘴气，我希望你能替我打理后方。原来娶我是为了让我来帮忙管家的，倒是坦诚，定不负伯爷所托。伯爷，二太夫人已经在议事厅候着了。走吧，夫人。竟然无视，那百合花露是被看出来了。给二太夫人请安，二婶真好。给二太奶奶敬茶，二婶真好。真是个大美人。昨天呐，老四媳妇给我夸的，说只有天上有地上无，我还不信。今日一见呐，信了。谢二太夫人夸奖，是二婶婶谬赞，玉溪受之有愧。你今年多大了？年方17。17才出嫁，莫不是婚前失德？17才出嫁，莫不是婚前失德？二婶说话可要讲究证据，可别平白误人清白。都怪我嘴快，只是这里的女子一般及笄就出嫁，想要污蔑我出阁前失德。17岁出嫁，可是实打实的登记在册。父母舍不得我出嫁，便留我到这个岁数，没想到该出嫁时恰逢伯爷求娶，简直是天赐良缘。我可听说谢家嫡女跟齐家早就定娃娃亲。我虽是嫡女，可我母亲去世后，父亲将姨母小周氏抬为正室，我那庶出的妹妹也就成了嫡女。那齐家的婚事本就是她的。太夫人，二婶，我这新婚娘子的女儿莫要再打趣了。不是重色大吃啊，这话你还真信？那齐家还不快改口，叫婶婶，二婶婶给你封一个大封。那就先谢谢二婶婶的大封红。他与那齐汝望定亲16年，你觉得他忘得掉吗？你觉得他忘得掉吗？二婶，这是我的家事，你管得太多了。若是无事，我们夫妇就先行告退。仲萧这个媳妇儿看着是没什么用，没想到圆滑得很。齐家的事他没说实话，你且再仔细查查，莫让伯爷戴了绿帽子。还是婆母看得敞亮。仲萧有意让他掌权，得尽快处理了。还麻烦妈妈帮忙清点一下，嫁妆有点多，务必大张旗鼓一些。为何？先敬罗裳后敬人，昨晚那件事就是有人想给我点颜色瞧瞧，我可不想刚来娘家就丢了主母的威严。咱们同源这地界，一般女子出嫁都是66胎嫁妆，太太竟然有128胎，这以后没人敢小瞧太太。算算时间，她应该也在清点嫁妆了吧？那些128胎嫁妆，箱子都是空的，还谢家呢，都不如我媳妇儿有排面。听说老太太当时脸色可差了，说太太啊德行有亏，不讲诚信，正罚规矩呢。
夫君，我都听说了，以后在父母面前，千万要安分守己些，不要再骗人了。我这不是也是为了你好吗？初次敬茶，母亲就说她性子跳脱浮躁，之后罚规矩怕是少不了。父母亲严肃，得给你提个醒。还是齐郎对我最好了。不对，明日回南，齐郎若是看到谢雨熙，还会如此爱我吗？可千万不能让他俩见到，我在齐家可全靠齐郎了。这天到了晌午才想着回来，你妹妹可是天蒙蒙亮就回来。这么早，那怎么不见妹妹和妹夫出来？回门而已，她紧张什么？齐姑爷还没见过谢雨熙，香莲特地嘱咐我，千万不能让他们碰面。你妹妹不舒服，姑爷在屋里照顾她。哦，妹妹生病了，那更要去瞧瞧了。新姑爷回门，还是先拜见岳父吧。老爷，香莲给您准备了礼物。老爷，这可是齐姑爷私藏的湖比多宴，样样都是上品。女婿用心了。这是和田玉佩。可都是齐家老太祖私藏的宝贝。这香莲出嫁以后懂事了不少啊。那是当然，就是不知道玉溪带了什么回来，不会又是那些金元宝吧？像那种俗物啊，齐家是不屑拿的。我还以为人人皆喜欢黄金呢，看来是想续唐突。来人，把这2箱黄金抬回去。2箱？抬回去？夫君说的是我们肤浅了。我这就叫人抬回去。哎呀，这女婿的礼物都是心意，怎么能抬回去呢？爹不嫌弃啊，这个是父亲，这是睡香。仲宵知道您喜欢睡香，特意寻了从江南快马加鞭送过来的。他竟然唤我的名讳。还有一盆宝石盆栽，选用的都是上乘的玛瑙和白玉。仲宵知道你喜欢盆栽，特意选了这2盆。这颗宝石都能换一间铺子了。好，贤婿用心了呀。岳父谬赞，小婿如何知道您的喜好？这些都是玉溪孝顺您。都是好孩子。贤婿，午膳已经准备好了，里边请。这都显得齐家寒酸。他不让我见谢香莲，其中必定有诈。干什么去啊？酒席快开始了。茅房。老爷，我先陪他去，您先吃着啊。贤婿里边请。走，里边站。如何？好些了吗？去哪儿啊，母亲？姑爷，老爷请你去前厅吃饭，菜都凉了。这样啊，夫人，我去趟前厅。岳母，发生何事了？没事，锻炼锻炼，吃得更香。
这边有条小路，抄近路更近。呀，妹妹真的病了？怎么在太太房里躺着呢？妹夫不是和你在一起吗？好在娘反应快。姐姐可看到外面我的回门礼吗？自然是看到了，那都是我公婆给备下的。我公婆啊，待人宽厚，对我就像亲生女儿一样。那姐姐的公婆我给忘了，姐姐没有公婆，还真是可惜了。不用扯东扯西了。齐汝望呢？我有事要问他。我知道你刚刚和他在一起，我们已经成亲了。如果没记错的话，他原本该是我的夫君。妹妹为何惧怕我与他相见？你这个狐妹子，还敢惦记妹夫，你要脸不要？梁兄，这前厅往哪儿走？岳母刚刚被丫鬟带走了，让我直走，这不又绕回来了。我知道，我带你去。大姑爷玉树临风，和大小姐好般配啊！谁让大小姐比二小姐更漂亮、更得体，配的夫家当然也最好了。香莲那般明媚秀美的脸庞，同园少有女子比得上，怎么会有一个比她更好看的姐姐呢？说起来，这个姐姐我还没见过呢。靠谎言维持的婚姻，不心虚吗？什么意思？我与齐汝望本就定了娃娃亲，当初只需补齐相看这一个流程，便可以名正言顺的成亲。可我还没去呢，就被人截胡了。齐郎一看到我就铁了心要娶我，难道美丽也有错吗？哼！齐汝望确实并非良人，却也是书香门第，哪怕是你第一次见面就想委身于他，他也不一定肯的。除非你让他觉得娶你更划算。可你一无才学，二无财富，能拿得出手的只有这张脸。所以你欺骗齐汝望，告诉他齐家最漂亮的小姐是你，生米煮成熟饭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可这个谎言，只要当他看到我就会被揭穿。你认为他知道你骗他之后，还会像从前一样待你吗？你想怎样？我已经和他成亲了，难道还能换回来不成？你可知我和齐家这门婚事是如何来的？不就是娃娃亲吗？哪有什么天赐良缘，都是有钱能使鬼推磨。我娘当初为了这门亲事，可是足足给了齐家3000两。既然妹妹替我嫁了，那不妨替夫家把3000两还给我。我哪有3000两？谁收的？找谁要去？你如今是齐家当家主母，这笔钱不找你要，难道要我去问问齐武了？慢着！妹妹可想清楚了，齐家小状元前途无量，你要不要赌一把？等日后齐家发达，这笔钱我定要讨回来。纸笔拿来。这是转让书，拿着它可以兑现我母亲名下的地契。那就祝妹妹百年好合，白头到老。齐良怎么会看上你？齐良一定会永远爱我的，一定会的。
刚刚我问你们酒量如何，一个说尚可，一个说一般。现在可好了，尚可的不止尚可，一般的也不止一般了。不可能啊！我的香莲怎么可能不如这大姨姐呢？你与大姨姐为何没有成婚？我们之前，我与大姨姐那可太早了，我们从小就……谢家嫡女与齐家早就定了娃娃亲，突然换嫁。她是突然换嫁，又不愿意跟我圆房，难道她心里真的有齐鲁王？我娶她回来就是为了管家，我管她喜欢谁。可是，夫人，前厅酒宴已经结束了，新妇回门不能过夜，咱们也该回去了。伯爷吃酒了。麻烦嬷嬷捎个信，让厨房备好醒酒汤。夫人，老奴斗胆问一句，您对伯爷到底是什么情谊？您对伯爷到底是什么情谊？秦嬷嬷放心，他是我的夫君，我定会好生伺候的。夫人，你年纪轻轻，怎么一副清修心态？只有夫妻和睦，两个人的日子才能越过越好。一直这样，我什么时候才能抱上根儿啊？我母亲为了谢家，为了父亲，付出了自己的一生，到头来不还是被辜负？她是怕日后我会辜负她。只要日子过得下去，情谊什么的不要紧。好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伯爷，刚刚的话他都听到了。伯爷吃酒定是累了吧？我们赶紧回去歇息。临行前要拜别父母，你的母亲我还未曾拜过。他竟然能记起我的母亲。伯爷，刚刚你听到的那些……上过香了，我们走吧。伯爷，刚刚你听到的，其实我是想说……你想说什么？我……
史翠，你怎么还在谢府？大小姐，我错了，我愿意给您当最下等的丫头，求您不要发卖我。自从你背叛我以后，我们就回不到过去了。父亲，我们走。求你原谅我，我真的不想被卖到青楼。不想去青楼，我倒是可以给你个好去处。还以为没喝多少呢，回来就醉成这样。以前未曾好好看过，这样看来，夫君还长得挺好看。伯爷一大早就去教场了，说是不回来用早膳了。他还在生我的气吗？太太已经回门，也该正式管家了。这是一部分账本，还请过目。伯爷找我来是来管家的，管好家他就开心了。我不该有太多的想法。这里不太对啊，不太对啊！啊，往年成衣铺给少爷小姐都是各做3套衣裳，怎么今年只有1套了？莫非是府里想要削减开支？我刚来府里便削减了开支，这听着倒像是我苛责了少爷小姐。我去把管裁缝的张婆子给你叫来。慢着，我还没有拿到管家权，这样兴师问罪反倒是不合适。我听说丽儿太太一大早就去见管事的妈妈婆子了，到现在还没派个人过来，分明就是不想还管家权。新皇子登基，尚要臣子3催4请，我若不请自去，岂不是有了争夺之意？那你打算如何？我需要等待一个时机。伯爷回来了，在书房呢。进。伯爷刚从教场回来，定是口渴了。夫人用心了。他这是防着我。伯爷若是不方便，我待会儿再来。伯爷用吧，我先出去了。你可以像回门那日一样，唤我的名讳。那日是因为不想让家里人觉得我们生疏，如果冒犯了，还请伯爷恕罪。我想听你这样叫。仲宵。这不叫的挺好的吗？你是不是还是因为那日祠堂的事在生我的气？没有，你想多了。伯爷，不，仲宵，我有件事情想跟你坦白。这是要跟我坦白，他还对齐汝望心存爱慕吗？你做好自己分内的事就行，有些事情无需解释。其实那日我在二房面前撒谎了，我迟迟未嫁，并非是父母不舍得，是因为我母亲生前身体不好，特意为我寻了一门亲事。我本该及笄便出家，但齐家说要考科举，
以读书为重，我便等他考中了举人、进士，又中了状元，进了翰林院，这才一直拖到今日未嫁。我确实是因为等他，才拖到17岁未嫁的。你告诉我这些，就是怕我。但这是事实，我想亲口告诉你，总比外人让你知道好些。那你跟齐家状元有没有情分？亲事是我娘定下的，我与他素未谋面，何来情分一说？素未谋面？那没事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秦嬷嬷说的没错，外冷内热，果然好哄。今日查看账目，可有何发现？这些账目表面上看着都没什么问题，但如果继续追查下去，那可未必。毕竟这二房的手就在这钱袋子里，不捞一把也不可能。既然我已经嫁进来了，若还由着他们这般，那还真是枉为主母了。所以这个管家权我必须尽快拿下。我不敢！出什么事儿了？打死你！连太太的坏话都敢说！秦嬷嬷，这是怎么了？就是早上说的定制成衣，不知道谁把这件事怪到太太头上了，非说您磕大个姐儿。瞧，倒打一耙来。太太放心，我帮你看着，谁要敢再嚼舌根，我撕烂他的嘴。不必，这件事儿我们要从根上解决。秦嬷嬷，帮我做件事呗。太太，我已经打听清楚了，成衣铺送来的仍是9套成衣，其中有6套早就送来了，有3套因故耽误了，昨天才送来。那前面6套呢？我怕惊动针线房的人，我没敢详细打听，不过我倒是发现了一件新鲜事儿。跟你说，其实是这样的。很好，二婶子他们今日还是在议事厅吗？是的，正在呢。走吧，本主母该去立威。丽儿太太，现在仆妇们都在议论，担心新主母掌家之后削减份里的刀子落在自己头上呢，巴不得那主母早点分院滚出去呢。现在知道我的好了吧？伯爷和太太过来了。来吧，我还怕他不闹呢。这是怎么了？慌里慌张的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二婶子，我来抓贼了。昨日针线房失窃，丢了6套少爷小姐的衣服，现在已经找到嫌疑人。我冤枉啊，伯爷！就算主母也不能乱抓人呐。玉溪，我知道前2日商讨没叫你，你心里憋着气，但也不能拿下人撒气啊。我知道，捉贼拿赃嘛。秦嬷嬷在。大家都听好了，府里失窃，丢了6套少爷和小姐的衣服，有知情线索的赶紧报上来，重重有赏。不是说了太太削减少爷和小姐的份里吗？怎么弄丢了呢？我也听说是太太退回了成衣铺，说小少爷常年不见人，用不着穿那么多。我是管事，他不问我，难不成发现了什么？我也何时丢了衣服？我怎么不知道？玉溪，就算丢了2件衣服，你是不是也太兴师动众了？这就兴师动众了，一会儿还有更大的动静给二婶看呢。太太，按你的吩咐搜到了。
这些是什么？伯爷，这是从张婆子房间里搜到的。不，是有人诬陷我。伯爷，张婆子偷拿衣裳，被同住的丫鬟看见，现在人已经押在门外，伯爷随时可以传唤。丢失财物事项，构陷主物，不可饶恕，拖出去，杖毙！我冤枉啊！求伯爷饶命！张婆子，看在你为伯府尽心尽力这么多年的份上，只要你说出背后指使你的人是谁，便可以饶你一把。张婆子，枉我这么相信你，你居然做出这种阿杂之事！来人，把他拖出去，杖打50！你要是敢透露半个字，你儿子也别想活了。我一时糊涂，伯爷饶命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伯爷饶命，我不敢了。伯爷饶命，伯爷饶命啊！我不敢了。伯爷饶命啊！张婆子毕竟在府里那么久了，这样下去，伯爷怕是会落到一个残暴名声。你饶他死罪吧。那夫人有何高见？张婆子入伯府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看到她这样，我实在于心不忍，求伯爷宽恕。太太慈悲心肠，体恤下人，这样管家也未尝不可呀。明明都是你挑起来，这会儿又装好人。那夫人想如何处置？杖责30，发落出去即可。好，就依我夫人。秦嬷嬷在。我不看了，我不看了。张婆子，我们太太在伯爷面前给你求情，饶你这些板子，还不快去谢谢我们太太！太太，救命之恩，莫之难忘。不光折了个张婆子，还让她落了一个好名声。倒是小瞧了这个丫头，眼下还是缺了个直接点的武器。丽儿太太，齐家五郎的谢太太求见。缺少武器，我给你们送来。你不是谢家2小姐吗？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不是吗？这些都只是梁家财产的一部分，你慢慢看。伯爷是有话要说啊？我是想问，你今日为何饶了那张婆子，杀鸡儆猴，不就是主母立威最好的时机吗？这张婆子啊，帮二房干了不少脏事，她今日就是为了借你的手灭口，还可以给你安插一个残暴的名声。你这是在关心我？你我夫妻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自然要关心夫君的。就因为这个，难道他对我没有一丝私人感情吗？我说错什么了吗？无错，我今日去书房事。这伯爷怎么一直这么阴晴不定吗？也太难伺候了。自己不解风情，还说我难伺候，真是个榆木脑袋。
风这么大吗？夫人别怕，这伯府是最有阳刚之气的地方了，有伯爷震慑，怎么会出现鬼呢？真的，秦嬷嬷，你相信我，我刚刚明明看到了。仲萧，我刚刚看到了一个小女孩，没有脸。夫君，你相信我。夫人放心，有我在，什么妖魔鬼怪也不能靠近。原来他想要的是这个。王听说了，男人都一样，既要温婉持家，又要温柔小意。你们3个出来！梁虎，我数到3。小叔，你不是要数到3吗？他们2个呢？我一人做事一人当。强词夺理，跪下！给你神母道歉。我才不承认她是我的神母。小叔，你娶她你会后悔的。他这是冲我来的。我明日就将他绑来，给你赔礼道歉。无妨，是人就好。不对啊，我刚刚看到的明明是个小女孩。所以你有2个侄儿，1个侄女。这都是我大哥的遗孤，托我代为照顾。夫人，我是习武之人，对待孩子实在不太擅长，所以他们就有些顽劣了。明日我叫他们3个过来，给你赔不是。今日你先早点休息，我先走了。为了日后夫妻和睦，我不能就让他这么走了。夫君，夫人还有何事？仲萧，你今日可否留下？我有点不敢睡。我可不敢留啊，怕夫人说太难伺候。哎呀，我就随口一说，你还当真了？算了，是我无礼，还望伯爷恕罪。你要走便走吧。夫人平时我倒觉得太过仁慈了，今日骂我，反而鲜明活泼了很多。怎么还有人有这种癖好？我不是故意的。故意的也无妨，往后在我面前大可以随意一些。他说的我可以相信吗？二太夫人一直在议事厅候着呢，说是有急事找伯爷和太太。什么事？不知道，倒是看到来了个清秀的女子，扶着二太夫人进门，看打扮不像是丫鬟，更不像是小姐。小叔，二婶好。昨晚的事儿我听说了，是阿虎顽劣了些，我已经教训他了。今日叫你们过来，是想说张婆子那件事，丽儿也有责任。我已经罚过她了，日后要辛苦侄孙媳妇，操持家务了。能为二婶婶分忧，是我的荣幸。看玉溪身体单薄，不宜太过劳累，那样的话，
进来吧。雪翠，路上捡来的，看着怪可怜的。既然玉溪要操持家务，那么照顾伯爷的事就交给雪翠吧。伯爷，请喝茶。喝了茶就领回家吧。不必了。伯府每日处理废旧杂物，已是头痛万分，还请二祖母往后不要随意捡东西回来。伯爷还真是一点面子都不给。仲萧大男人不懂后宅之事，玉溪，你觉得呢？玉溪，你才刚进府，可别落了个善妒的名号。玉溪，你才刚进门，可别落了个善妒的名号。这丫鬟天庭饱满，看着就很有福气。可不嘛，我找人算过，她定能为伯爷顺利添丁的。这么好的丫头，给伯爷当通房丫头可惜了。一哥还未娶妻吧，不如娶回去做个妾。那如何使得？这怎么不合适？一哥这么大了，先成家后立业，这府里呢也有个人照顾。这怎么了？不是对他很满意吗？既然玉溪不乐意，怎么能是我不乐意呢？我这是在帮雪翠找个更好的归宿，别白白埋没了这上好的福分。这事还得问问一哥的意思。今日我也乏了，丽儿，我们先回吧。雪翠安插进去，不但能做我们的眼线，还可以离间他们夫妻的感情。这样的话，你得尽快想个法子，让他收了这个女人。儿媳明白。你不想让我纳雪翠？那雪翠原本是我府里的丫鬟，之前背叛过我，这是万万不可再用的。不是她就能纳了？伯爷若是有喜欢的，我定当好好照顾。你还真大方。站住！小叔偷袭，卑鄙！昨日为何装神弄鬼吓你神母？道歉！我才不承认她是我的神母！你给我滚出伯府！你小子欠揍是不是？你我从未谋面，你为何讨厌我？叔祖母说你不是好人，成亲后要把我们兄妹三人赶走。那你们为何还在府里住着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告诉你，你敢动我弟弟妹妹，我饶不了你！你神母已经嫁进来多久了？她若想收拾你，早就动手了。难道叔祖母在骗我？你呀，看着勇猛强壮的，日后听人说话也要多听两层，省得给人当枪使。什么人？出来！你受伤了？还好只是擦伤，回去擦点药膏应该就没事了。但是虎哥他看似莽撞，实则心细，不会有事。他还是在有的。回去找药膏吧，走吧。这厉二婶看似贤良淑德，将大哥留下的3个孩子照顾得很妥帖，实则暗中挑拨离间。看阿虎的样子，应该算是被养得挺好的。好什么？他一篇文章能背半个月，我现在见到先生，我就羞愧难当。怎么了？刚刚不小心碰到了桌子，好像流血更多了。家里没有药膏，我叫嬷嬷去买药。你别这样，你伤口会加重的。夫人这是在关心我。你是夫君，应当要关心的。不，
我说你心里……伯爷，你来干什么？二太太听说伯爷受伤，特意让奴婢来送膏药。他消息倒是知道挺快。奴婢先帮伯爷上药吧。你不说什么吗？他不是要帮你上药吗？轮不到你来上药，滚出去！我来帮夫君上药吧。一看就不是发自内心的。不用了。那我叫秦嬷嬷进来。也不必。那不然我叫雪翠回来。你到底要怎么样啊？这样就很好，我就喜欢你不见外的样子。我真搞不懂你想什么。那就有劳夫人了。堂哥，你别碰！二婶把你宝贝的跟个眼珠子似的，舍得放你出来？他最近的心思全放在院里新来的丫鬟身上，没时间管我。唉，你说日后若是你成亲了，你的夫人不介意你侍奉纳妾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不爱你了呗。胡说！对于相爱的人来说，什么宽容大度都是骗人的。要是遇到真正心仪的人，恨不得只有2个人才好。梁毅，怎么了，堂兄？去跑20圈。梁大将军，我说错什么了？梁大将军，我说你心里……问我心里什么？难不成是问我是否心悦于他？娘亲说了，越是位高权重的男子，心里越都是算计。我不过是个娶来管家的，伯爷怎会对我动心思？太太，虎哥邀您去前厅呢，说是找到了偷袭您和伯爷的人。废物！我特意安排了一个小机会，连那点小事你都办不好。夫人和伯爷实在是琴瑟和鸣，奴婢没有机会。既然从梁二那讨不到好处，那就只能从他那下手了。哎呀，小祖宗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叔祖母，今日小嗣暗中偷袭小叔和神母，该不会是你安排的？你，叔祖母，您难道不喜欢神母吗？你这贱婢，平白伤害当家主母做什么？小的就是吃了点酒，才误伤了伯爷。小公子恕罪啊，小公子。虎哥，下人无心犯错，你就不要告诉伯爷了。你明日不是还有巡考吗？快去复习一下功课。可是我已经叫神母过来了。虎哥身手真是了得，这么快就抓到凶手了？那是自然。不过就是个吃醉酒的小厮，若玉溪不解气，叫他领罚就是。我还没发话呢。二婶下手倒是挺快啊。这点小事儿哪用得着劳烦你呀？刚好你来了，二婶跟你说说这丫头的事。她呀，一直仰慕伯爷，在我这儿寻死觅活了好几次。伯父要是出了人命，传出去也不好，是不是？他若想死，便让他去啊。
他若想死，便让他去啊。实话跟您说了吧，雪翠本就是叛主的丫鬟，被我家发配了，不知怎的落到了您的手里。你，谢香莲竟然拿这么个东西糊弄我！其实他的命上次就该没了，若是此番自行了断，倒能证明真心悔过了。没想到你这般冷漠无情。二婶，你怕是忘了，伯爷在外的名号可是活阎王。我作为他的夫人，自然是不能辱没了他的名声。你动手吧。大小姐，当初我被朱木蒙蔽，我也不愿做出叛主的事。如今我已是遭了报应，这命是我应还的。放肆！身为伯爷夫人，竟然有人自枪！仲萧怎么娶了你这么恶毒的夫人？来人，把他关进柴房！把他关进柴房！谁敢动我？你还反了天了你！二老太太，您也不是天，您在处罚我之前，是不是要先了解一下事情的真相？你逼雪翠自枪，这还不是证据？这刀没开刃，是夫君赠与我玩玩的，老太太尽可放心。你竟然拿生死大事来戏弄我老太太！我没有请你来，怎么能有戏弄之说呢？你还敢顶嘴，不嫌丢人？我新婚1月，二婶便往伯爷屋里塞人，这就不嫌丢人吗？老四媳妇，你以下犯上。伯爷父母早亡，请问你算什么上？好啊，真的以为这个家没人管得了你了？丽儿，张嘴，当着我的面打！老太太，你想清楚了，我可是伯爷明媒正娶的妻子。我活了这么久，难道连侄孙儿媳妇都打不得？动手！老四媳妇儿得罪了。住手！住手！出去！二房的人何时能做我的主？仲萧，你的夫人不敬长辈，心思歹毒，我替你管教难道不行吗？我娶夫人敬你，是让你管教的。敬你是我长辈，这次不跟你计较，若再有下一次，却怪我不客气。我敬你一声婶婶，你竟敢欺辱我夫人，若她有丝毫差池，一辈子算账。哼，让开！娘，苏母，再怎么样，你们也不能打堂嫂啊！叶儿，我都是为了你呀！梁虎这小子，怕是要与我们离心了。那就让管教他的张父子管教他，他可是仲萧大哥的嫡长子，一定要好好念书，出人头地。大夫说没伤到筋骨，这个药抹上半个月就无碍了。我来给你上药。你平日不是很冷静吗？今日为何会起这么大的冲突？我是故意让他们打的。为何？
大房和二房若一直稳定和谐，那我们就永远拿不到管家权。只要他二房先动手啊，那我就有理由反击了。啊，干嘛？很痛的。还知道痛啊？今日若不是我来得及时，你小命就交代了。我不是看到阿虎去叫你了，才敢故意激怒老太太的。一个管家权而已，拿没拿到又不会如何。早知道就不跟他提这件事了。那可不行，这样的话，那你娶我就没什么用了。你又不是我的下属，干嘛这么在乎有没有用？娘亲说，每个人都要找到自己的价值，才能长久立足。你既然娶我，我定当完成你的心愿。那我要告诉你，我的心愿不是这个。新辉夜，你不是说想要拿到管家权？我的夫人除了掌家，还要爱我、依赖我，为我生儿育女，你能做到吗？这些你之前也没说呀。要是做不到，就别说大话了。这就生气了？那我又不是许愿池里的王八，突然多出这么多愿望，总得让人缓冲一下呀。他说想跟我生儿育女。虎儿，你找我什么事啊？我来给你送这个。我小时候挨了打，母亲就会给我糖吃，神母吃完就不疼了。今天神母吓到你了吧？神母太厉害了，在伯府还没有人敢跟臧二伯母叫板，往日就算是小叔，也只有挨骂的份。他看着这么凶，竟然会挨骂。你小叔这是尊敬长辈，你日后可不能学我哦。我知道叔祖母对我严厉是为我好，可是我真的背不下书，看到那些字，我就感觉像一堆虫子在爬，烦躁的很。那阿虎喜欢什么？我喜欢骑马、射箭，我以后也要当像小叔一样的将军。给我滚出去！给我滚出去！怎么不在床上好好休息？我也睡不着，就想过来看看。刚刚阿虎过来看我了。他过来可有欺负到你？没有，阿虎是个好孩子，他还给我送了糖呢。阿虎竟然这么快就亲近他，我的夫人就这么招人喜欢？阿虎他其实不坏，只是不爱读书，脾气冲动，所以才常被先生责罚。若是让他改学骑马射箭呢？不可，读书是大哥的遗愿。好吧。对了，刚刚发生什么了？我那二婶又派她过来了，她一个女子又没有犯错，我总不能真的把她腿打折扔出去吧？那不然伯爷就纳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这段时间受伤，他进门，伯爷刚好也有个人照顾。你不是想生儿育女吗？你把我当成青楼的小官吗？谁都可以。小官是谁？伯爷，这是何意啊？伯爷，这是何意？这就是生儿育女的意思。其实吧，我觉得这种事情雪翠也不是不能做。还提他吗？不提就不提了，怎么还动口呢？
伯爷，我伤还没好。你以为我要干什么？你还知道你受伤了，到处乱跑，哪有个病人的样子？好了，今晚我陪你，不会让任何人靠近。你放心睡吧。虽说是将军，可他真的好温柔啊。夫人，怎么了？碰到伤口了？刚蹭到了。这是什么？伯爷，这个不能拿。这是什么？完了，我的高门贵女风仪要从此彻底覆灭了。这是什么？其实这也是女子要学的东西，毕竟以后日日要与夫君相处嘛，所以提前学习一下。这是什么诗集？伯爷，你不识字儿啊？之夫君的夫，我认识的。夫之啊，对，是夫之书，书有立身根本的意思。这本书讲的就是士大夫不能忘记立身之本。夫人，你看过很多书吗？闲来无事的时候慢慢看的。伯爷小时候没有学过读书识字吗？我6岁就随父亲去打仗，错过了读书的时机。我伯父满门忠良，却没一个读书人，因此常被人耻笑。难怪兄长总是想要火儿走科举之路。强扭的瓜不甜，这样下去火儿说不定就会被毁掉了。主子醒了吗？快去前厅看看吧，五哥和夫子打起来了。哎，顽劣！你考试作弊被抓了现行，竟然还敢和老夫动手！作弊就要承认，你快跟夫子道歉。我没作弊。朽木不可雕也，今日老夫就要在你叔祖母面前好好教训你！夫子训斥，打手心便可，打头过分了。王爷，素日老夫要你好好教育顽童，他现在变成这样，你也有责任。夫子说的是我管教不严。你们习武之人本来就粗劣，就算你能百步穿杨，科举考不上，能有什么用？百步穿杨怎就没用？你一个女子懂个什么？100年前有位名将能用百步穿杨支2城兵戈，后有苏厉以百步穿杨的典故让周朝国君停止战争，怎么到了夫子这儿就无用了？我教育学生，还轮不到外人插嘴。我不是外人，我是他神母。神母又如何？你们将军府一群莽夫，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尊师重道。尊师也要看老师是否品行端正，没有查明真相便惩罚学生，你枉为人师。还没查明真相就惩罚学生，你枉为人师。我伯父被这老匹夫骑到头上那么多年，总算有个文化人可以骂他。好，梁虎，你说，你到底有没有作弊？我说我没有，再问信不信我揍你这个老痞？梁虎，难道神母也是一个不分青红皂白的人吗？谁说的？我这不是在帮你讨回公道吗？你心里骂就行了，别骂出声。梁虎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今日巡考，有人把作弊的小抄踢在我脚下，我正准备踢看，夫子看到后便一口咬定是我作弊。也就是说，夫子根本就没有彻查，也未询问。有什么好问的？
你就问问他一篇《过秦论》背了多久？这种榆木脑袋，打个小抄不是很正常吗？啊！堂堂白铜书院就这般查考绩，不分青红皂白，只管抓个替死鬼就万事大吉了。你这泼妇就这么跟老臣说话的吗？伯爷，这种女人断不可进入将军府，老夫建议立即休妻。是啊，伯爷。是啊，伯爷。娶妻娶的就是伯府的门面，今日夫人跟夫子吵闹，这事若是传出去，人家会以为我们伯府没有教养。二婶，话太多了。夫子想必听说过周夜师和他的妻子冷氏吧？那周老太师可是名儒，同源一代，谁人不知？我就是他们的外孙女。怎么可能？不对，周氏2个女儿好像都嫁入了谢家。小女乃谢家嫡女谢玉溪。竟然真是周氏血脉。不知夫子可否给个面子，再一次调查一下作弊事件，还我这侄儿一个公道。周老太师的学生遍布朝野，得罪他大可不必。当老师的自然会还给学生清白，只是梁虎没有证据，你让老夫从何查起啊？阿虎，小超还在吗？在的。只需要对比一下字迹，便可查明真相，还望夫子明察。老夫自会查明真相。二婶先别走啊，我有话要问你。阿虎一直是养在二婶的院子里，他的品性你应当最为熟知，他可曾有过作弊的行为？没有。那你为何从一开始就让阿虎承认作弊呢？事发突然，夫子又信誓旦旦，我也是一时懵了。你明知阿虎读书天分不高，却逼着他上张夫子的假祠堂，任由夫子对他打骂侮辱，遇事也不替他争辩，你是真心对他吗？这事儿啊，是我没有做好，还请伯爷莫怪。你既然带不好，那就不要再带。好，可愿去神母身边？神母会帮你调到丙字堂，进度会慢一些，我们慢慢学。你还可以偷偷骑马练剑。好，我依神母。这对夫妇先拿走管家权，又要夺走我的阿虎，这是要把我彻底架空。我得抓紧时间。阿虎，阿婶啊，帮你找了一个新的夫子，日后啊，你就再也不用看到那个老匹夫了。神母，你身上味道和叔祖母好像啊。这是上次在沐浴桶里浸泡百合香露的味道，难道这幕后之人？早点回去睡觉，否则长不高怎么骑马？我肯定能当个比你更厉害的将军。在我玉盘放百合香露，我这二婶原来早就对我动手了。无妨，只需要等待一个合适的契机，你的二婶蹦跶不了多久了。夫人，我怎么觉得你很像……什么？戏剧里的尖白脸，狗嘴里吐不出象牙。这就是你的名字。夫人，可以给我推荐一些书吗？你也要开始读书了？那不妨先从启蒙书籍开始。那好，夫人，你要是有空便来教我，你若是没空，我就请一位先生，就住在这同源卫里。那你之前的兵书都是怎么看的？靠梁一口述。
那不是一哥吗？一哥，别再来看我了，不然二太太又要责罚我。不，我要向母亲说明，这辈子我定要娶你。没想到一哥竟然看上了雪翠。怎么，伯爷也想抱得美人归啊？猜对了。伯爷且慢。你不是手消期已经过了吗？我可以准备一下吗？怕了。今晚他就要强行来吗？没关系，等你准备好了，我们有的是时间。这么晚你要去哪儿啊？月色正好，我去练练枪。昨天眼瞧着伯爷抱着夫人回了房，为何没有叫水啊？别说了，夫人，不是我说你，现在1个月还好，等日子再晚点，肚子还没动静，二房肯定要来找茬的。秦嬷嬷说的对，我不能再等到水到渠成了。二老太太捡来的那个丫头也不干活，整日穿得花枝招展，到处溜达，不知道在勾引谁。我看她的衣着风格和夫人有些接近呢。跟我接近？是啊，刚刚花枝招展的就出去了。好。最近边境不太平，怕是过段时间我又要领兵出征了。可是你才新婚啊！别说是新婚了，就是成亲之夜，圣上下令也是非去不可。堂哥，你说真的爱一个人是什么感觉？那我可不清楚。伯爷，府里来人了，好像是夫人。还说不知道，都写在脸上了。夫人，怎么想着今日来看我？伯爷，雪翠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丽二太太听说您和伯爷在操练，让我来给二位送点吃的，还望伯爷不嫌弃。你回去吧，以后别来了。伯爷，求您收下，丽二太太让我来送，您不收，我没法交代。堂兄，这也是雪翠姑娘的一番心意啊。你们在做什么？夫人，你怎么来了？嫂嫂好。一哥也在啊。听说今日大家在操练，我带了些水果引子，给众将士们解解乏。走，夫人，我们去这。这么热的天，你还特意跑过来了？伯爷这是怪我来的不是时候了。才成亲1月，伯爷就有了纳妾的打算。我可是清清白白，我与那雪翠无半点逾越之举。清清白白的手拉手，哎呀，都是梁毅那小子。夫人这是吃味了？我有什么好吃味的？夫人听闻雪翠姑娘要来找伯爷，立即让我准备了引子，赶了过来。我这就端了一碗过来。秦嬷嬷，你特意送来的？给将士们送的。今日雪翠出现，我真的也很惊讶。我与她真的没有半点逾越之举。我知道，我就是想听你解释。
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听不见就算了。这里可是军营，谁敢进来？军法处置。你看到了吧？堂哥堂嫂的关系好着呢，你非要去堂哥屋里当什么通房吗？这是太太的吩咐，我也没有办法。他发什么疯？我找他去。你不吃饭，瞪着我干什么？你为何非要让雪翠去撩拨堂哥？不是母亲乱点鸳鸯，实在是雪翠已经失身于众校，谢玉溪又不让雪翠进门，我心疼雪翠，不得已，所以才就是就是，我要去找他，问他是什么意思。哎，你贸然前去，不让你堂哥堂嫂心生嫌隙吗？坐下。可雪翠她……放心吧，你先吃饭，为娘的会给雪翠找好出路的。看来这雪翠留不得了，必须尽快塞给梁仲孝。干嘛还神神秘秘的？亲我一下，我就告诉你。你还得寸进尺了，快点。哇，我从未见过这种花。这些花呢，只有在我们营地附近才有。今日天色已晚，改日我带你来踏青。夫人，你能来找我，我已经很是高兴。你还能侍卫于我，我就更高兴。今日之事是六二婶子安排的，她是铁了心要让你纳这个妾了。她还能硬塞给我不成？自然是不能硬塞，就怕使别的手段。我们最好是先下手为强。将军，朝廷传来的文书，给你的。给我的文书？这是诰命，你为我求了诰命。之后每年呢，你都能领证3品诰命夫人的封，算作是你的私库，以后用钱呢，也算是有个地方。除了我娘，她还是第一个为我如此筹谋的人。这往后可得叫你西明伯夫人。上次我不是说要等一个契机帮你拿回掌家权，这下机会来了。堂兄，你找我干什么？不在府中。府里眼线众多，这里讲话方便。正好，关于雪翠姑娘的事，我也要和堂兄堂嫂聊聊。你瞪我干什么？雪翠姑娘已经失身于堂哥，还望堂嫂给她一条生路。什么？你与那雪翠？夫人，你是清楚的，我平日要么在同园卫，要么就跟你在家中，这你都是知道的。这是你娘亲告诉你的？没错。难道是我娘亲她骗了我？你堂哥只要敢做就敢认。如果雪翠还是清白之身，你愿意娶她吗？不愿意？自然愿意明媒正娶，可是她是婢女出身，母亲断然不肯。只要你喜欢，嫂嫂一定会帮你的。好婶子，这可是你自己选的好儿媳妇。秦嬷嬷，请柬都发出去了。是的，你的娘家和齐家全都寄出去了。辛苦了，明日就请大家一起来看一出好戏吧。
他也太张口了！我娘都没有告你，他才多大，竟敢骑在我娘头上绊脚！你姐姐得了诰命，你不开心吗？我还没有呢。日后会有的。日后是什么时候啊？你娘天天给我立规矩，这苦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你在怪我？我只是6品，诰命自然需要时间。你因为这个事情跟我吵闹。七郎，我没有逼迫你的意思。母亲说的没错，你确实需要历练一下，一点没有像大家族少奶奶的样子。七郎与我已生了嫌隙，明日我断不会让他去赴宴的。啊，五郎，我真的肚子有点不舒服，要不咱们今天回去吧？啊，请帖是寄给母亲的，母亲病重，你我不去，怕是不合礼数吧？再说了，自从结亲后，还没去西宁伯府拜访。哎呀，那武家门第有什么好看的？还不如咱们齐府呢。五爷，前面好像是西宁伯府的马车，骑着得争执。西宁伯府？难道是大姨姐？哎，这瓜田李下的，咱们就别管他了。还有姐夫呢啊！为什么一提到你姐姐，你总是不让我见？你是不是隐瞒什么？啊，我能隐瞒什么呀？这便是你姐姐？对，是许久不见，倒是清瘦了许多。看起来姿色平平嘛，亏得谢家家人那么吹嘘。啊，五郎，我身体真的不舒服，要不然先回家吧，等下次我再带你引荐吧。还是我的莲儿更胜一筹。好，我们回家。按我说的去做，等你嫁入伯爷院内，伯爷心善，不会亏待你。听话。侄儿，我本不想开口，可如果齐公子来了，我实在怕你们难堪。你想说什么？二婶无意中发现你妻子偷情的秘密，但这事儿我不好处理，还得你来抉择。二婶婶，话可别乱说，我夫人清清白白。我也嫌丢人，本不想告诉你，可我实在不忍心你被欺骗。他与齐家店的娃娃亲相处甚好，才会互换玉佩作为定情信物，这是齐五郎那部分。另一块玉佩藏在你夫人的嫁妆里面，不信你回去找一下就知道。哼。好难闻的味道。伯爷，我也是被逼无奈，求您成全。太太亲眼目睹他进去了。谢家老爷，我们伯府虽不是文官清流，好歹也是满门忠烈，你为何这样作践我们，带这样的女儿进来？我女儿怎么了？你女儿17岁出阁，曾有过婚配也就算了，婚前失德的女儿，你本我们家。一派胡言，那是我家相连的婚约，现在已经嫁出去了。哼，
当年齐家和谢家定亲的，分明就是这谢玉溪。这定情信物上刻着谢玉溪和齐鲁望的名字。齐家之前违约，我和妹妹换嫁，这又能说明什么？你与齐家从小定亲，你敢说对他没有丝毫情分？老四媳妇儿，新婚当夜，你可没有落红啊！那晚的帕子是我清洗的，这帕子干净平整，明显不是同房后留下来的。奴婢此言句句属实。你若不是心虚，为何要在帕子上作假，欺骗伯爷？为何要在帕子上作假，欺骗伯爷？你这妇人真是不知廉耻，这种事情能拿到台面上讲吗？婚前失德的女儿，我西宁伯父才是受害者，到底是谁不知廉耻？这个小浪蹄子，平时一副清高的样子，没想到私底下竟然这样放荡。谢雨溪，你婚前失德，我定要向皇上奏明，扒了你的诰命。玉溪，你说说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帕子确实是真的。玉溪，你就真的做出这种败坏门风的事吗？父亲，母亲什么时候去世的？你还记得吗？你好端端的，你提这个干嘛？你们忘了？我没忘。母亲去世的时候，就是3年前的今天。母亲因病去世未满3年，女儿实在是无心圆房，所以新婚夜，我和伯爷阐明了实情，所幸得伯爷体谅，帕子自然也就没有落红。他们两个难不成至今都没有圆房？绝对不可能。你母亲去世满3年了吗？自然是满了。那也就是说，你至今仍是完璧。那你敢让婆子给你验明正身？放肆！你只是拿我女儿的脸往地上踩。清清白白，为何不敢查？只要你婚后同房一次，就能让你身败名裂。我不同意。玉溪，你说我也知道这件事，那你叫他出来解释解释。对，伯爷呢？如果伯爷愿意出来解释，我可以给伯爷一个面子。此事不做计较。刚刚瞧见伯爷进了库房，那就请伯爷来吧。等等，若是你派去的小厮提前知会了伯爷，伯爷心软顺了你，那可不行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们一起去找伯爷，当面问清楚，还玉溪一个清白。二婶，今日是我得诰命的酒席，外面宾客众多，我们一群人出去，定会引人生疑。你如果清清白白，还会怕人怀疑吗？若是因为二婶使得伯府蒙羞，您会交出管家的钥匙吗？没问题。如果是我的错，我愿意交出管家权。谢玉溪，无论如何，你这局死定。不再考虑考虑？你推三阻四，到底在掩饰什么？好言难劝该死的鬼，既然这样，那请吧。哼。二婶可想清楚了，开弓没有回头箭。你若是后悔，现在还来得及。
别磨磨蹭蹭，还不开门，可是心虚了。你们给我滚出来！我也是被逼无奈，求您成全。现在给你一个嫁给梁毅的机会，看你要不要珍惜。叶哥，你这样之后前途怎么办？我的前途我自己挣，你会后悔吗？我配不上叶哥，这可能是我唯一和他在一起的方式。你们，给我滚出来！母亲，你也看到了，我要娶雪翠姑娘。你想都别想！你想都别想！好大的热闹！这是怎么了？伯爷，一根和雪翠郎情妾意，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，我好早做准备啊？梁毅，你可愿意娶雪翠姑娘？不愿意，还请伯爷成全。凭他也配！你是青楼的贱婢，还想做我儿子的妾？你勾搭他宠妾灭妻，搅得他家宅不宁，你做梦！为了一个低贱的女人，放弃前途，连累家族，你的圣贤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！上梁不正下梁歪。你说什么？儿子不敢指责母亲，利用雪翠算计大堂哥。儿子只求母亲能成全有情人。你胡说什么？二太太让我点上迷情香，想让我去勾引伯爷，还请夫人为我主持公道。哼，好啊，这一切都是你设计的。二婶胡说什么呢？不是你兴师动众带着大家一起来的吗？你二婶，愿赌服输，管家的钥匙交出来吧。二婶，愿赌服输，管家的钥匙交出来吧。我为了这个家操持半生，你想都别想！我就知道你没那么容易交出来。你还活着？张婆子，厉二太太派人追杀了你那么久，是伯爷派人救了你，你现在还不说实话吗？我跟了厉二太太这么多年，功劳苦劳都有，没想到她这么狠心，三番两次置我死地。既然这样，我也不必客气。这是二太夫人和厉二太太帮忙管家期间贪了我的银子。这是伯爷新婚那晚，厉二太太让我放在浴头里的百合花露，伯爷一碰花露就出疹子。这些花露放进去，伯爷不死也丢半条命啊！老奴不敢欺瞒，句句属实啊！母亲，这可是真的，这可是杀人啊！废物！
要不是为了让你能袭成爵位，我用得着这么苦心经营这一切吗？二婶这是承认了。二婶这是承认了。哼，还用得着我承认吗？你们二人今日做局，就是为了摆我一道。秦嬷嬷报官。是。长哥，我母亲年岁已高，不能坐牢啊，而且会连累整个伯府，受人耻笑的。慢着！仲孝，你这是连我一起放入大狱吗？侄孙不敢。但二婶所做之事皆是事实，这二房犯了事，自然得有二族处。丽儿，管家钥匙交给玉溪。我母。仲萧家的事理应交给玉溪处理，要是早交了，就不会有这么多荒唐事了。二祖母该不会认为这交了管家钥匙便可？哼，交出掌家权，必定不会让你消气。我想好了，分家。分家？以后我们各房管各房的账。一哥，你也另立门户。二房的兄弟们各自成家。母亲，你是想这一切债务都我一个人扛？你是想让我致死吗？老太太打算舍弃丽二太太，保住二房。待你几个儿子发达了，自然会接近你。你暂且先忍受些日子。他们什么本事，我能不知道？要不是靠着仲萧家的收入，他们在外的生计都是问题。仲萧这样处理，你满意吗？夫人，怎么说？夫人，你怎么看？若是这些债务能还上，填补我家的空缺，我自然是没有意见的。长哥大嫂，我母亲的债务我来还，我定一笔一笔的还给你，只求你放过他。倒是没想到丽二太太能交出梁毅这样的正人君子。夫人，母债子偿，你觉得如何？罢了，看在梁毅的面子上，暂且放过他。伯爷都这么说了，那二婶和一哥签个字，今日这事就算翻篇了。这么多战利品，岂不是每个都要看？这也太多了吧！外头还有许多呢。怎么了？这是要去？走，带你看点乐子去。哎，这伯府这是怎么了？都没个人带路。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？二房因为分家的事已经吵得不可开交了，现在伯府上下乱成一锅粥。乱成一锅粥，你这么高兴干嘛？我偷偷配了一把他们后花园的钥匙，我们偷溜进去偷听。
自出生以来，我还是第一次干这种事。有一就有二。既然已经分家了，你没有资格住在这儿，赶快给我搬走！你让我搬去哪里？管你搬到哪里去！反正我就要这间，你敢不给，我躺到地下撞死！你一把年纪还能活几年？我儿子一大堆，凭什么让我走？谢雨熙当的好嫁，心无伯父，穷的连银子都没了，连一间宅子都置不起。老太太气得不轻。无妨，我以后一定送点人参给她补补气。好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夫人，夜寒露重，切莫着凉。这世界竟有如此美丽的女子，她为何和西宁伯如此亲密啊？哎，那位女子是？那是我们西宁伯夫人。原来她就是谢雨熙啊！这老太婆终于是得了报应，糟心的二房终于清理掉了。这一切都是夫人的功劳。答应夫君的事儿，我定当能做到。那还有2件事。什么？爱我和为我生个孩儿，无论是哥儿姐儿，只要是你生的，我都会视为珍宝。伯爷，怎么突然问起这个？你喜欢我吗？你从未正面回答，是不喜欢我？难道是因为我未曾读过书？前几日我已经将发蒙的书读过了，我会赶上你的。不是，我没有这个意思。谢雨熙，你可对我动过心？谢雨熙，你可对我动过心？我承认，起初娶你回来只是想找个管家夫人，但到后面我才发现，你带给我的惊喜远超于此。慢慢的，我不在乎你管不管家，只想让你开心。我想，这便是喜欢吧。你对我有同样的感觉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只是有时候面对伯爷，总是会有些失控，做出来的事也不像自己了。那便是有的。按什么？我对伯爷应当也是喜欢。不是伯爷。是仲宵。
等一下，好夫人，不要让我再疼了。上次被梁虎打断了，咱们合卺都还没喝，今日咱们补上。这就是咱们的新婚夜。夫人，往后多多指教。夫人，现在准备好了吗？踢完都几次了，伯爷也真是的，看样子很快我们这院子就会热闹起来。给我开门！我倒要看看是哪个小浪蹄子敢跟我一起了！开门！吵闹什么？齐郎，听婆母说，给你安排了2个通房丫鬟。母亲只是心疼我，给我送来2个丫鬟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分明是2个狐狸精！齐郎，你为何突然冷落我？那日你睡下后，我去了一趟伯府送陪人。你自己撒的谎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母狼，好了吗？齐郎，他看到谢玉溪了。不行，我要想办法挽留住齐郎。这些产业，你打理的倒是井井有条。感谢堂兄给机会让我还债。京城里传来消息，从年后起，胡阁老病了，瑞王想要他手下的陆大人登科。那你临近齐家，岂不是除了打水一场空？齐家，你见过最先上岸的鱼吗？那都是死的最早的。那瑞王这次想让你做什么？带兵剿匪。怎么刚起来就觉得有点倦了呢？这些都是上好的丛衣墨，整个同源只有咱们伯府的商号才能卖，每人的收入能达到这个数。难怪伯府财大气粗。多少几个给我吧，我送人。哎，记我账上吧。我送给夫人。大姨姐，在下齐汝望。原来是妹夫，说来惭愧，我们还未正式见过。上次宴席你们也没来，现在在这里惺惺作态，是要做什么？姨姐，可否借一步说话？就在这说吧，事无不可对人而言。这里不太方便。那别处就更不方便了。秦嬷嬷，我们该走了。等一下。我只想同大姨姐说声对不起，帮你付钱也是作为赔礼，没有别的意思。妹夫客气了，我不记得你得罪过我，更不用赔偿。啊，
当初婚约是我对不住你。你对不住谁？你对不住谁？你跟踪我！七郎，难怪你最近对我这么冷漠，难不成是要跟他旧情复燃？没有旧情，何来复燃？妹妹说话还是小心一些。你需要胡说！夫君，你当着他的面斥责我。夫妻间的事还是私下说清楚比较好。既是妹妹的家务事，那我就不便多管了。不就是得风告你吗？你得意什么？我告诉你，等齐老爷登阁，这齐家指头缝里露出来一点，都够谢家在这同源风光几10年。朝中局势多变，我爷爷登阁并非板上钉钉。香莲，你需要胡说！夫君，你还替他说话？我都已经打听过了，胡阁老现在病重，除了你爷爷能够登顶，还能有谁？谢香莲，那天恶中之下讨论朝廷重视，你还要不要命了？愚蠢之极！我说了，让你不准走！哪里来的小娼妇，连我家娘子都敢动！王爷要是怪罪下来，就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秦嬷嬷，我们回去吧，我不太舒服。你装什么呀？不就摔了一下，还装上弱柳扶风呢？谁敢暗算我？谁敢暗算我？我西伯侯的人也是你齐家可以动的，再多嘴就不是让你跪下这么简单了。夫君，夫人，怎么脸色如此苍白，还这么多冷汗？少校，我肚子好痛。你怎么了？什么事情这么开心？夫人，我们有孩子了。怎么会？刚刚府医来过，说夫人已经有1个月的身孕了，算算日子，应该是我们第一次的时候。那我刚刚撞到了柜子。孩子很健康，服2服药便可。夫人，这些日子府里的差事，你全部交给梁毅，他要替母还债，他会尽力去做的。为什么要交给梁毅？你呢？夫人，我要带兵去剿匪。危险吗？去哪里剿匪啊？原本是边缘小县闹匪患，现在已经在海边安营扎寨。若是放置不管，怕是会和海边的流寇连成一片。这哪里是剿匪，分明是镇压反贼啊！夫人，朝中局势动荡，瑞王对我有恩，若是我能剿匪成功，瑞王一派才能在朝中站稳脚跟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怕是有人不想让你去吧？夫人放心，你只管安心养胎，剩下的事情交给我去做。打听到了，西宁伯夫人晕倒，是因为已经有了身孕。怀孕了？那她的孩子如何？已无大碍，还好没事，不然以西宁伯的性子，迟早要拉你出去陪葬。她得到了长家眷，嫁了好郎君，如今连怀孕都先我一步。我原以为那2个通房够可气的了，却没成想，最值得提防的是那个谢雨欣。你得了失心疯啊！他怀他的，与你有何干？他得到了一切，那我这步步为营，算计的一切都算什么？啊，对，
还有齐老登阁，只要齐家出了阁臣，我看谁还敢瞧不起我。你这如意算盘算是打错了。唉，如今最有可能登阁的是瑞王旗下的陆大人，这个齐老爷子怕是没有希望了。怎么可能？陆大人力推西宁伯到沿海剿匪，这一旦成功，陆大人阁臣的位子就能坐稳，西宁伯也能连升3级。哎呀，我们谢家也能沾沾光了。父亲，你没事回娘家干什么？越发的没规矩了，赶紧回去。我这要给祖宗上点香去。哎呀，好了，你和齐郎都还年轻，迟早会有身孕的，别气了。娘，其实我早就怀过了，只是被那2个通房害的小产。要是那孩子还在，现在都已经5个月了。你怎么不早说？我原本想胎相稳固了再告诉你，没成想那孩子才1个月就小产了。从此之后，齐郎就再也不愿意和我同房。唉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所以，我断不能让梁仲削去绞死。哼，我过不过，他凭什么过得好？你快放我下来，我没那么娇弱的，千万别让下人看到了。我宠爱我的夫人，谁人敢管？夫人看，这几日我临摹了你的字迹，你看我可有进步？能写得这样行云流水，我也很有天赋。夫人，这样我就可以在营中给你写信了，再也不需要别人读我们的信件。夫人，一格房里的雪翠姨娘邀您明日一同踏青，这是请柬。雪翠，她要我做甚？阿虎也要去吗？小叔说，在作战中教我兵法学得更快。万事小心，我和孩儿在家等你回来。头，走了。该治你了。谢香莲，别躲躲藏藏的了，出来吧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若是雪翠想找我，直接到我院里即可，何必大费周章送请柬？既知道我在这儿，还敢贸然前来，就不怕我害了你腹中的孩儿？若是能轻易被你害死，我就不配做他娘。哼，我定不会引火上身去害你，但我会让你身败名裂。伯爷现在不在府中，我看谁还能护着你？伯父当家主，我竟然能有毒的魔术害自家血亲，还有没有天理呢？只有国府稍后办就从一莫吧。你这好歹毒的新朝，老家主母，这新朝竟然比这墨还黑，竟然收买有毒的墨，害得我的孩胎死腹中。这颗日月墨是伯府的产业命脉，若被他成功抹黑，不光是声誉受损，伯府收益怕是会损失70%以上。何人在伯府门口喧哗？王嫂，你怀有身孕，小心被人碰到。你说是伯府的墨导致你流产，你是何时有的身孕？5个月前，可有人证？同院的林府医可以为证。巧了，林府医正在我府上为我看诊。金嬷嬷，去把人请来。是。林府医，这位夫人可认？怎么又是你啊？都跟你说了，我近日正在替西宁伯主母保胎，
实在没有时间帮你开助孕药。我今天不是为这事来的。5个月前我曾滑过胎，你是否还记得？有这么回事？当时是我误食了什么东西，才导致我滑胎的。你是这样说的，没错吧？是这么回事。我今日全想起来了，那日我研完墨之后用了膳，才导致滑胎的，所以这墨定有问题。这从一墨做妾盯着，从从音运输过来，绝对不会有问题。这太形象富贵了。谢谢，你现在腹中还有孩子，不如吃一口针，以正亲。曹操不可，墨虽无毒，但也不能用孩子来验。你既不敢吃，就证明这墨有问题。你既不敢吃，就证明这墨有问题。大家都看到了吧？去取水。是。这太冒险了。这墨即使没问题，就算是验也没什么。那他今天为什么要混到这一出？只是单纯的想抹黑伯父。匪寇熟悉水性，可以让人从这里逃城。将军，伯府传来消息，神母遇到危险了。曹操，先用这个来验吧。狗死我！大家都看到了吧？这墨确确实实就有毒的。果然是黑心钱。就这样吧。这不可能！从英我的生产的每个环节都是我亲眼盯着的，绝对不会有毒。这歹毒的妇人，竟敢在墨里下毒！你想毒死我们夫人啊？这墨的的确确就是伯府的商铺里买的，这购买墨的凭证还在呢，货真价实。夫人，这确实是我们商铺的收据。5个月前的收据，妹妹竟然还留着，很难不让人怀疑是不是别有用心啊。我有保存收据的习惯，不行吗？既然如此，那妹妹5个月前在我们铺子买的瓷器，收据还找得到吗？当然找得到。吓唬谁？真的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我记错了。5月前你梁家铺子在我们这儿购买的，并不是瓷器，而是宣纸。那你这收据又是从何而来？怕不是伪造的吧？造的？那又如何？现在这墨有毒，证据就摆在这儿。既这收据是假，那这墨自然也不能证明是真的。不过为了让大家放心，我会证明侯府的清白。这些是一颗刚刚出人跑遍全城所有的从云墨铺子，每个铺子随机抽取1块蛋壳，而这碗水就是所有墨研磨后混在了一起，只要1块墨有问题，那这碗水就是有毒。今天我就向大家证明，伯府的墨没有问题。我现在无事，我腹中的孩子也没事，这样是否可以证明伯府的清白？你当真不怕死？自然是怕的，但我对我们的墨更有信心。这个墨是先被削掉一个角，浓了毒之后再补上的。你们看，这个角的形状和研完墨后的形状，它是完全不一样的。那这块墨便交由官府查证，什么人购买，什么人下毒，定能查很多事情。妹妹，还有什么疑问吗？没有。堂兄飞客传说，马上就到城门口了。他早上刚刚出城，回来做什么？哎呀，
姐夫回来了，那可真是太好了。皇上刚刚下令出征，西宁国就擅自率兵回城，这可是公然违抗圣旨，暗立当诛。整这出拙劣的把戏，原来是为了骗伯爷回来。我刚刚已经写了求救信，派人飞鸽传书送往郡，又派人去回禀了当今圣旨。现在齐郎应当就在你们的路上。你说，这要是齐郎刚好遇到公然违抗圣旨的西宁国，不知道会是怎样一番场景呢？会是怎样一番场景呢？快马加鞭去送口信，让伯爷停止返程。来不及了。密探来信，西宁伯就在城门口。齐郎，我就说这招一定能拦住西宁伯。齐郎，我不是有意要骗你的，婆母为什么非要逼你休妻啊？老太爷被瑞王害得无法入口，西宁伯又是我的邻近，老太爷怒骂了母亲，母亲心里有苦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我有什么办法呀？若是西宁伯能拒绝出征，陆大人找不到合适的剿匪人选，也无法入口。阁老之位也是老太爷的囊中之物，你我便可再续前缘了。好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想办法让西宁伯不去剿匪。我那一根筋的姐夫呀，心里只想着王子，为了营救夫人，什么事做不出来。只要城门口出现西宁伯，一律当做叛军论处，我拒不赦。伯父是要向世代忠良，只能说杀就杀。西宁伯抗旨不遵，在逮捕过程中被乱箭射死，别有人恶。好歹毒的心思。走吧，各位，一起去城门口迎接回城。其实望一个6品小官，怎么你会在宫中拿3品大剑？他岂阿姨姐，等他死后，你就跟了我吧。七郎，你在说什么？你肚子里的孩子只有1个月，打了便是。以后我们可以再生一个，我并不介意。齐汝光，邓林家人都死绝了吗？我现在就看到你们2家人拖下去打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敢动我堂嫂，我做鬼都饶不了你啊！齐如望，你把我置于何地？我娶了你姐姐之后，也会薄待你。你们俩都是我的撇妻，让我享受一下齐人之福，有何不可？哼！做梦！弓箭手，准备！千万别出现！弓箭手，准备！阿伯，气死我了！人射中要害，果然人和靶子不一样。奉将士听令，齐家和明王暗中勾结，意图谋反，格杀勿论。你们再敢过来，我就杀了他！放他，留你一条生命。你们为什么会埋伏在这里？我祖父明明和我说，京城已被明王占领，只要杀了新宁国，我就可以升官发财了。根本就没有剿匪，我一直把守在这里，等的就是明王按捺不住，举兵谋反。怎么会？现在叛军已被镇压，你们齐家不过是一枚弃子，我劝你放了夫人，我可以留你一条生路。我祖父呢？明王呢？已经被就地格杀。怎么可能？安荣幸福呢？我不能死！要死，我们一起死！我们一起死！不是，你没事吧？信我信的狗东西，谁要跟你一起死？香莲，你还
想要享齐人之福，地狱里享去吧！呸！等一下，你有想过你这样做会面临什么吗？齐家肯定会被满门抄斩，我横竖也躲不过。如今杀了这负心汉，我心里还能痛快些。谢玉溪，这次是我输，下次我一定赢。夫人，不撤休了。随他去。婶婶，齐家五夫人自枪了。人生哪有那么多下一次？不过都是自己的选择罢了。侯爷，你这样抱着姐，她肯定会哭啊！哎呀，你去前厅帮忙吧，夫人在这忙百日宴呢。前天有雪翠帮忙，已经忙得差不多了，就等爹娘过来了。怎么了？我们家姐儿好像不喜欢我。怎么会？你刚打了胜仗回来，还被封为侯爷，姐儿一定会很自豪，有你这样一位父亲的。你以为我自豪？当然了，你可是我的大将军。侯爷，前天还有客人呢。苍狼之中相拥。